来，我们的 V 呢，刚刚解出来是这样哈。那虽然大多数的同学没有办法求到这么精简，但是其实你如果就算你没有解到这样，你把 V 等于弄 x 加弄 y 的 x 用 m 除以 dx，y 用 m 除以2dy 带进去，你就可以往下一步就得到这两个，上一次或下一次。好，你喜欢哪个都没关系啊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？接下来要来看，那 V 和 m 有什么关系？这里的 m 其实就是这边的谁？1的，就是这边的1。那我要证明给大家看，它们两个互为反函数，所以呢，我把 V 跟 m 的关系写出来。等一下我们要把 V 跟 m， 现在是 V 写成 m 的函数，待会儿我们反过来 m 写成 V 的函数。OK， 好，那 m 写成 V 的函数之后 ，V 就是这里的谁？就是这里的谁 ？U0， 对，就是这里的。只要知道哈，就是原本我们在这边假设 U0 的，其实就是这里最后带出来 M。而我们在这边呢，假设 M 的，就是这边最后带出来的。这样懂意思哈？好，所以我们就这个往下算哈。好，那这个怎么算？你先不要管这个式子，我们直接用这个式子。我现在左右要互换，我要把 M 写在左边 ，V 写到右边去。那会变成什么？这边有一个对数，所以你只要左右两边取什么，就可以把那个对数消掉。这是自然对数，以自然数1为底的。哎，我们刚刚有用过，这边有一个对数，我很讨厌它，因为我没办法运算，所以我要让它不见。那我左边要做什么事情？怎么样让那个肉不见？是我们只要在这边取这样，它们两个就相等嘛，让它都跑到指数去。OK， 左右两边都变成取1的那个次方，两个就相等了。好，那这两个就可以相掉。1的弄的几次方？1的弄 x 次方就会变成 x。1的弄 y 次方就会变成 y，1的弄 m 平方除以4px/y 就会变成 m 平方除以4px/y， 所以 1的 p 次方就会变成 m 平方除以4。OK， 好，这是大1为底同学，指数跟对数的，应该高中学的指数跟对数的关系。OK， 好，所以它就会变这样。好，来，那接下来请同学算。同学算，你把 m 移到左边来 ，m 移到左边，右边会变什么？它是不是就是这样，交叉相乘吗？对吧 ？OK， 好，所以 m 平方会等于，我把这个乘过去，4pv/px/y， 是不是就出来了？对吧？好，然后呢，所以 m 就会等于什么？我们全部只考虑正的，所以负的部分本来应该是正负根号嘛，那负的我们都不考虑，在经济学里面全部都是正的。OK， 好，那所以它就会变成什么？这整个开根号，所以4开根号是多少？2放到外面去，里面呢，是不是就出来了？所以其实你只要前面第一个式子写对，你知道 V 跟那个 M 之间的关系，你后面其实就推导出来了。所以这个在告诉我们什么事情？告诉我们 V 跟 M 是互为，应该讲 V 跟那个 U0，跟那个1是互为反函数。OK， 这个就是我们的1，这个就是我们的 U0。写在下面好了 ，M 就是1，V 就是 U0。写在下面哈，注记一下 ，M 就是1，V 就是 U0， 所以这个式子是1，对吧？是不是1就是2倍的1 U0 dx/y？
更好，可以更好。OK， 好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回头去看我们讲义上的那一题，回头去做讲义上的那一题。好，这一题我要收，等一下要收，所以如果需要纸的话，好，我回到这一题啊，讲义上的题目是乘以 x 乘以 y， 有没有？讲义上是有这一题。啊，你直接看着讲义啊，答案就是直接看啊。有需要纸的人就到前面来拿。好，这样好了，同学你就画这个图，画这个图啊。好，那你整理一下，前面做的不需要重做。来，请你在纸上画这个图啊，画大一点没关系。啊，把题目写进去，这是我们的题目啊。回到讲义上那一题比较简单啊，因为如果这一题的话，其实是比较复杂的啊。好，来，那请你找到讲义上的答案，从极大化问题算出来的 xm 跟 ym 是什么，把它写出来，直接抄答案就好，找你讲义上的答案、笔记上的答案，然后抄进来。啊，那这个求解其实我相信同学都会了。好，今天的比较难的问题，如果同学会的话，我相信我们上个礼拜上课比较简单的问题，同学一定没问题哈。OK 哈，好，答案写出来啊，不用重算，讲义上都算过了哈。好，这边呢技巧化的问题也请你写出来。好，那技巧化问题得到的是受补偿需求 ，Higgs 的受补偿需求。好，答案都写上来哈。好，那这边呢，请你再往下把它带回目标函数，得到我们的间接效用函数，把它写出来。间接效用函数啊，这个上礼拜有讲。好，那这边呢，下来得到的叫做支出函数，支出函数把它写出来。好，来这边倒回去，这边叫什么 ？Schaeffer's lemma， 把 Schaeffer's lemma 写出来，就是 XH 会等于什么？把它写出来啊。没有啊。那个定理本身，定理那个式子把它写出来。好，这边回去呢，叫做什么 ？Roy's identity 一样，你把那个定理写出来，写一个就好啊，至少。x 把它写出来，把它写出来啊。OK， 好，来，这里都写好了吗？来，这里要写出来啊。好，这里也要把它写出来啊。好，那这边呢，它们互为反函数，这里它们互为反函数啊。好，请你在它的这个图的底下，请你在图的底下，像我刚刚那样子的做法，把它写出来，把它写出来啊，要说明或者证明它们为什么互为反函数，就是你这个式子一定要先写出来。OK， 然后你从这个式子去换边，换边就对了。本来 b 在左边 ，m 在右边，然后你经过运算之后换边，写出来之后变成 m 在左边 ，b 到右边去了。好，然后你再跟这边这个式子对一对，
你会发现，当你的 m 等于 v， m 等于 b，v 等于 u0的时候，这两边是一模一样的，跟你刚刚从这边交换之后得到的答案是一样的。OK， 好，我要同学把这个过程写出来，其实相当简单，很直接的一个过程。题目是证明 v 和 m 互为反函数 ，v 和 e， 左边的 v 跟右边的 e 互为反函数，这是我们今天要证明的。就用这个例子，用这个例子来证明它们互为反函数。对，很简单，很简单。哎，但是不一样哦。对啦，这里砍掉了，哎，这里砍掉，但是做法会差一点点。它在哪里？对，对。好，我们期中考如果再考这种题型的话，后面那个反函数就会是在我的题目里面了。好，反函数的验证这个部分啊，也会在里面。什么叫反函数？就是如果 y 等于 f of x 的话 ，x 就是 f inverse of y。这样就叫反函数，这样叫 y 是 x 的函数，反过来讲 x 就是 y 的反函数，哎，这样就叫反函数的关系，不是分之一 ，inverse 不是分之一，就是你本来 b 写成 m 的函数，你反过来 m 可以写成 b 的函数。对，这样就叫反函数。哎，那我要你把 m 等于 b 的函数写出来之后，去验证一下你刚刚前面算出来的那个一，跟它长得是一样的，这样才叫做反函数，叫做这两个互为反函数。这样子这两个问题才叫做对偶问题，就是你从极大化问题往下算，跟从极小化问题往下算，得到的答案是互相可以套来套去的。哎，这样才叫做对偶问题。OK， 可以了吗？很简单啊，刚刚同学说把一划掉就好了 ，v 放下来，对，跟那边的答案就一样，对不对？那只是你还是要讲 m 就是一 ，v 就是 u0， 这样你才会对应到那边去。好，那这一章先收起来，先放到旁边去。对，先放到旁边啊。等一下我们看看有没有别的练习题，再一起收就好。哎，因为这个两边都可以写哈。好，那我们再回到刚刚的题目上面哈。其实这一章真正要讲的是 Slutsky equation， 真正要讲的是这个哈。好，那 Slutsky equation 它要讲的是什么样子的经济意涵？什么样的记忆感？就是我们第二题所画的。我们在画什么？我们把价格变动的效果，整个价格变动的效果叫做总效果，或叫做价格效果。价格变动的总效果。OK， 好，把它拆成什么？把它拆成什么？替代效果和所得效果。好，那我们大一的时候呢，其实就画过图。好，那上个学期又再画过一次啊，替代效果和所得效果。好，可是呢，它其实呢是数学式的啊。好，那总效果是普通需求还是受补偿需求演化的效果？普通需求，所以这边是普通需求。价格变动带给普
普通需求的效果。好，那替代效果指的是普通需求还是受补偿需求？受补偿需求啊，所以我们用那个 Higgs 的受补偿需求，所以这个部分就是纯粹的替代效果。OK， 好，那价格变动对需求量改变是同向还是反向？反向，对，所以这边其实是负的，这边也是负的，对。那本来我们说加所得效果，但因为它在数学上它会是负的，所以我们减了一个 xn 乘上 x 对 n 的点位，这个部分你不要管这个负号，好，它这个负号只是因为这整个式子都是负的而已，只是因为这样而已，好。那所以这个后面这个部分，我们就把它叫做什么效果？所得效果。好，那我们就要来验证这个式子。好，我们在前面的题目有没有算出普通需求函数？有没有算？有算出来哈。那有没有算出受补偿需求函数？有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去验证看看说，那受补偿需求的变动就是替代效果，跟这个普通需求的变动所带来的这个所得效果，这两个加起来，是不是真的会等于它直接偏微分的结果？所以你要验证的时候，要从左边验证过来，还是从右边验证过去？右边验证过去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就从右边验证过去啊。好，那刚刚有写的这个要留着啊 ，xh 在这里。好，来，那我们来算一下替代效果。先分开来算啊，先算替代效果是这个对 dx 的点位，好，那样子那个微分会吗？会微吧？这个东西的微分啊。哎，考试有写到这一题的举手，至少有试着要写的举手，没写的举手，这一题没写的。啊，怎么就直接放弃？这又无关。啊，我就说不要卡，我说你很多东西还是可以写啊。OK， 好，来。那既然很多人没写，我们现在再写一次啊，背面。写背面，刚刚那一份的背面。第一遍没满也可以写。对。好，但是我们的题目是，不是刚刚那一题哦？不是上面这一题哦，是黑板上，哎，不是黑板上擦掉了，是我们考卷的这一题哦。对，你上面写一下小考题目，先注记一下小考题目。好，这样好了，给你们机会，等一下这个写过了就算小考答对。哦，因为大家都说没写嘛，哈，哎，那我就不要讲了啦，现在写。现在写哦，那好处是小考的时候不能讨论。现在我不问了，我不问你们有没有讨论。来，现在写。写在这一张，写在这一张。等一下我们收这一张，啊，最后我们收这一张，然后你这里对，我们就算小考对。OK， 来替代效果，然后待会儿当然还是要算所得效果，然后要验证。好，那因为刚刚前面题目那个答案已经给你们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就用我刚刚给你们的答案去验证。